我叫谭一轩，下面我要跟大家表演卖汤圆。卖汤圆，卖汤圆，烧个的汤圆是软又软，一碗汤圆满又满，三毛钱呀买一碗。汤圆，汤圆，卖汤圆，同样可以当茶饭。哎呦，汤圆，汤圆，卖汤圆，同样可以当茶饭。卖汤圆，公平交易可以包退还。